不管你玩過射擊遊戲還是看過好萊塢大片，你一定見過這個動作。這就是軍迷嘴裡常說的 HK Slap。有人開玩笑說，一個不會 HK Slap 的射手那是沒有靈魂的。帶火這個動作的是一把傳奇槍械 MP5，而這個動作也只是 MP5 傳奇故事的一個小小開頭。在過去的半個世紀裡，它是英國 SAS 突擊隊的破門利器，是全球特警 SWAT 的絕对標配，是各國總統衛隊的貼身保鏢，更是電影工業裡代表精銳特種部隊的共同符號。可今天我們再去看一下全世界最頂尖的那些特種單位，你會發現一個讓人意外的事實：這把曾經統治反恐時代的傳奇冲锋槍正在退出舞台。為什麼一把被稱為世界最佳冲锋槍的武器會輸給後來冒出來的短管步槍？今天火力軍就來大家看看 MP5 究竟是怎麼成為反恐時代的王者的，又為什麼迎来了屬於他自己的黄昏。我們把時間拨回二戰剛結束的時候，在冷戰初期，全世界的軍隊搞轻武器都是簡单粗暴。在那個年代，大家都患有 PTSD， 都擔心赛季重啟。不管是蘇聯的 AK-47， 美国的 M16， 還是德國的 G3， 核心問題就一個：夠強。所有人都覺得未来的戰爭大概率還是圍繞大兵團步兵交戰展開，所以轻武器發展的方向也特別直白，射程更遠，威力更強，壓制力更猛。這套纯莽夫的打法在當年那個戰場環境底下確實非常有效。但是時間到了上世紀70年代，大環境變了，戰場從原來的平原山地變成了城市巷子，從原來的敵我雙方子彈對射變成了充滿各種人员的高度複雜環境裡。那麼是什麼改變了这一切呢？1972年慕尼黑奧運會，這場悲劇讓全球第一次意識到，未來的安全威脅不僅僅是擺在明面上的千軍萬馬，還有藏在人群裡的恐怖襲擊。這些東西漸漸成了各國政府必須直面的新難題，而這些全新的任務對武器的要求跟以前完全是兩碼事。在過去的戰場上，士兵最希望的就是手裡的鐵哥們威力越大越好。如果不是考慮到重量，誰不想隨身攜帶一個 RPG 呢？陣地戰不好打，來一發；進攻推進緩慢，來一發；遇到戰車怎麼辦？不管怎麼樣，總之先來一發。但在面對恐怖事件這種任務裡，情況就不一樣了，因為首要任務是營救人質，不是消滅歹徒。這種場景裡，交火距離可能就幾十米，甚至壓縮到一間屋子或者一架飛機，而且敵人的身邊往往還擠着一大幫無辜的人。所以過去那些為了戰場杀傷力而設計的武器反而變成了一種拖累。抄起一把突擊步槍，沒錯，它射程優秀，火力夠猛，但高速步槍彈在狹窄空間裡的穿透力太強了，一旦發生誤射，你就達成了營救歹徒成就。有的觀眾會問，衝鋒槍當時也有，不用步槍不就行了嗎？因為傳統衝鋒槍的問題同樣讓人頭疼。當時主流衝鋒槍像以色列的烏茲、英國的斯特林，雖然小巧玲瓏，便於攜帶和適應狹小環境，但他們的設計目標本來就是靠高速潑水一樣的射擊來形成火力壓制。連續射擊的時候，機槍不停的前後猛撞，產生的震動會明顯影響射擊穩定性。在戰場上這個還能接受，但在人質救援裡，射手要打的可能是一個躲在掩體後，甚至是人質背後只露出小半個身子的目標。這個時候精度差的這個毛病就不再是可以忽略的小缺點，而是直接決定任務生死的致命傷。於是一個巨大的戰術空白就擺在那裡。突擊步槍威力夠猛，卻不適合在狹小空間裡施展；傳統衝鋒槍夠輕便，卻怎麼也滿足不了現代反恐任務對精準度的苛刻要求。面對這個頭疼的問題，德國黑克勒科赫公司的工程師站出來了。他們提了一個在當時看來非常大膽的想法：未來的這把槍它必須足夠短小，能在房間、車輛和飛機裡頭靈活地使喚。它得發射後坐力比較低的9毫米手槍彈，讓射手能快速握住槍口。而更重要的是，它必須得有一種遠超傳統冲鋒槍的設計精度。正是在這種全新的需求底下，一把專門為了近距離城市作戰而打造的城市獵手正式誕生了。它就是後來徹底改变全球特種作戰歷史的 HK MP5。而這把槍登上神壇的是一次突如其來的危機。在1980年之前，世界各國特種部隊其實已經裝備了大量冲锋槍，但沒有任何一款武器成為全球特種作戰領域的共同符號。直到1980年5月5日，英國倫敦，這一切被改變。當時6名全副武裝的恐怖分子闖入伊朗駐倫敦大使館，並控制了館內人員作為人質。經過長達6天的僵持之後，談判逐漸陷入僵局。而當恐怖分子開始威脅處決人質時，英國政府決定結束等待。時任英國首相撒切爾夫人批准了武力突擊方案。執行任務的是當时世界上最神秘的特種部队之一——英國陸軍第22特種空勤团 SAS， 行動的暗號猎人行動。這場行動之所以改變軍事歷史，不僅僅因為它成功完成了任務，更重要的是它被電視直播記錄了下來。當時 BBC 的攝像機就在大使館附近，數百萬英國觀眾甚至全世界大量電視觀眾都第一次通過熒幕看到了現代特種反恐行動究竟是什麼樣子。隨着爆炸聲響起， SAS 隊員從建築頂部突入，他們身穿黑色防護裝備，佩戴防毒面具，在烟霧和混亂中迅速進入大使馆內部。
而在他們手中有一種武器頻繁出現在電視畫面裡，那就是 HK MP5。灰色的槍身、緊湊的尺寸、極快的射擊節奏，這一幕成為了 MP5 歷史上最重要的宣傳畫面。整個突擊行動持續了大約17分鐘，最終絕大多數恐怖分子被擊毙，剩餘人員被控制，人質成功獲救。對於英國來說，這是一場成功的反恐行動；對於 HK 公司來說，這更像是一場全世界都看到的實戰宣傳。因為在短短17分鐘裡，全世界第一次清楚看到一支訓練有素的特種部隊如何利用一把小型冲锋槍，在極端複雜的環境中完成精準打擊。各國軍警部门開始注意到這把德國衝鋒槍到底有什麼特殊之處。為什麼在這種決定生死的人質救援任務中 ，SAS 最終選擇了一把發射9毫米手槍彈的 MP5？ 答案就藏在伊朗大使館內部那個複雜的環境裡。當 SAS 隊員破門進入建築時，裡面並不是一個乾淨的射擊場，空氣中充滿煙霧，人員高度混亂，人質和恐怖分子可能距離非常接近，有時候目標和无辜人员之間只有几米距離。這種情況下，武器最重要的能力並不是單純追求最大威力，而是在極短時間內精準擊中目標，同時最大程度降低誤傷風險。如果使用威力更大的突擊步槍，雖然能夠提供更強的殺傷能力，但高速步槍彈在狹小空間內的穿透風險也會增加任務難度。而傳統冲鋒槍雖然尺寸小巧，卻很難做到像 MP5 一樣穩定精準。對於 SAS 隊員來說，他們需要的不是一把能夠壓制整個戰場的武器，他們需要的是在最混亂的幾秒鐘內精準解決眼前目標的工具。而 MP5 正好滿足了這個需求。通過這場震驚全球電視直播， MP5 徹底改變了自己的命運。它不再只是一把德國製造的衝鋒槍，它成了80年代反恐時代的象徵。從此以後，大量國家的特種部隊、警察反恐單位開始採購 MP5， 它出現在機場、城市反恐行動、重要人物保護任務之中。一把原本為特殊任務設計的小型武器，正式開啟了屬於自己的黃金時代。但傳奇才剛剛開始。在接下來的幾十年裡，只要提到世界頂尖特種部隊，很多人腦海中都會浮現出一個經典畫面：黑色戰鬥服、全副武裝的突擊隊員，手裡握着一把緊湊的 MP5。從80年代開始，這把德國冲锋槍迅速進入全球大量精銳單位的装備名单。美國 FBI 的 SWAT 特警曾經大量使用它執行高風險突入任務。保護美国總統安全的特勤局人員也长期将 MP5 作為近距離防衛武器。德國 GSG9 反恐部隊更是將這把德國製造的武器視為經典裝備。甚至在海豹突擊隊等特殊任務單位中， MP5 也曾長期佔據重要位置。MP5 在長達幾十年的時間裡幾乎成了反恐作戰的代名詞。有人曾這樣評價 MP5： 它不是為了漫長戰爭而設計的，它是為了戰爭結束前那關鍵10分鐘而存在。那麼 MP5 的設計究竟藏了什麼黑科技？它和普通的衝鋒槍到底有什麼不一樣？一把打9毫米手槍彈的衝鋒槍憑什麼這麼準？德國人到底往裡塞了什麼？很多人第一眼看 MP5 會覺得這不就是一把普通衝鋒槍嗎？槍身短，結構緊，打的是9毫米，怎麼看都是個為進展搞出來的小東西。但如果你把它拆開，你會發現 MP5 和普通的冲鋒槍完全就是兩種東西。這槍繼承的傳統是冷戰時期德國最出名的那把戰鬥步槍 HK-G3， 一把在數百米距離上依然擁有強大殺傷力的重型步槍。德國工程師當時做了一件瘋狂的事情，他们没有重新設計一把衝鋒槍，而是將 G3 戰鬥步槍上的核心機械技術進行縮小，把一套原本屬於戰場步槍的設計理念塞進了一把發射9毫米手槍彈的小型武器之中。為什麼要這麼做？因為傳統衝鋒槍一直存在一個難以解決的問題。早期衝鋒槍為了追求結構簡單可靠，大量採用了一種叫做自由槍擊式的設計。簡單來說，這類武器沒有複雜的閉鎖機構，而是依靠槍機自身的重量以及附近環的阻力控制槍機開啟的時間。當子彈激發後，火藥產生的高壓氣體推動彈頭向前，同時也會推動槍機向後運動。而設計師必須確保槍機不能過早打開，否則巨大的膛壓可能帶來危險。所以傳統自由槍擊衝鋒槍只能通過增加槍機重量和彈簧強度，讓它盡可能晚一些後退。但這種設計的缺點也非常明顯，當射手連續射擊時，沉重的槍機會在槍身內部高速往返運動，產生明顯震動。對於戰場上的火力壓制來說，這並不是致命問題，但對於反恐任務而言，情況完全不同。因為特警面對的往往不是一群衝鋒陷陣的敵人，而是在短距離內需要精準擊中的單個目標。這時候射擊穩定性就變得無比重要。德國 HK 工程師並不滿足於這種夠用的設計，他們提出了一個大膽想法，給衝鋒槍增加一套更加聰明的剎車系統。這就是 MP5 最核心的技術秘密——滾柱延遲緩衝系統。在 MP5 的槍機內部，設計師加入了2個精密加工的鋼制滾柱。當槍械處於待機狀態時，這2個滾柱會向外鎖定，與槍管後方的結構結合，讓槍機保持穩定。當子彈激發的一瞬間，巨大的火藥壓力試圖推動槍機向後運動。這時候，滾柱就像安裝在槍械內部的機械剎車，它們利用特殊結構產生阻力，讓槍機不會立刻打開，而是被強行延遲幾個毫秒。在這幾毫秒裡，子彈已經沿着槍管高速飛出，槍膛內部的壓力也迅速下降。
等到壓力降低到安全範圍之後，滾柱才會解除鎖定，讓槍機平穩向後運動，完成退殼和重新上膛。這套設計最大的意義在於，它不用依靠一塊沉重的槍機去控制後坐力，而是通過精密槍械結構，讓整把槍在射擊過程中保持更加平順的運動狀態。再加上 MP5 採用的臂膛待機設計，當射手扣下扳機時，槍機已經處於前方鎖定狀態，內部幾乎沒有額外運動。因此 MP5 的第一發射擊精度遠遠超過傳統衝鋒槍，即使進行連續射擊，它依然能夠保持極高的控制能力。這也是為什麼很多特種部隊在反恐行動中會首選 MP5 的原因。它最大的優勢不是能夠1分鐘打出多少發子彈，而是讓射手在最關鍵的瞬間把每一發子彈送到應該到達的位置。然而，當時間進入21世紀，特種部隊開始進入阿富汗山區和伊拉克城市，他們面對的不再是幾十米內的人質救援，而是更加複雜的戰場環境，更遠的交戰距離，越來越普及的防護裝備以及隨時可能發生的開放區域戰鬥。這時候 MP5 突然發現，曾經讓他成為王者的優勢，正在慢慢變成限制他發展的弱點。這把統治反恐世界幾十年的傳奇武器，即將迎來屬於自己的黃昏。MP5 並沒有變差，它依然精準，依然可靠，依然是一把為近距離任務打造的優秀武器。但問題是，進入21世紀之後，戰爭本身變了。過去，特種部隊面對的是機場、建築、人質現場這樣的近距離環境，但現在，他們被直接投入到了阿富汗的山區、伊拉克的城市廢墟，以及更加複雜的開放戰場。他們面對的敵人也不再只是隱藏在人群中的恐怖分子，而是擁有步槍、防護裝備，甚至能夠進行中遠距離交火的武裝人員。這時候 MP5 曾經引以為傲的優勢開始逐漸失去意義。最大的問題就是他手中的那發9毫米子彈。在80年代的反恐環境裡， MP5 面對的目標通常沒有複雜防護。9毫米手槍彈擁有較低後坐力，同時能夠在近距離提供足夠的殺傷力。對於人質救援來說，這是一個近乎完美的選擇。但進入21世紀以後，戰場上的情況完全不同。隨着個人防護裝備的發展，越來越多武装人員開始裝備防彈背心、防彈插板等裝備。面对这些目標，9毫米彈藥的局限開始暴露，想要像步槍彈一樣快速突破防護就越來越困難。曾經讓 MP5 安全精準的9毫米子彈，也成為限制它發展的最大原因。更麻煩的是，戰場距離也發生了變化。MP5 最舒服的環境是幾十米以內的近距離戰鬥，在那裡，它的小尺寸、低後坐力和精準控制能力幾乎無可替代。可是阿富汗和伊拉克的戰場并不是一間狹窄的房間，敵人可能隱藏在遠處建築後方，可能出現在山谷另一側，交火距離很容易拉長到數百米。而9毫米手槍的彈道本身就不是為了這種環境設計的，這意味着當特種部隊開始面對真正意義上的戰場環境時， MP5 逐漸變成了任務受限的選擇。但真正改變 MP5 命運的是另一類武器的出現，那就是短管突擊步槍。过去傳統突擊步槍的問題是什麼？太長，在狹窄環境中不方便。但是這個問題被解決了，像 M4 CQBR、MK18 以及後來出現的 SIG、MCX 等短管步槍平台，讓特種部隊獲得了一種全新的選擇。他們擁有接近衝鋒槍的緊湊尺寸，可以在建築內部快速移動，可以在車輛和狹窄空間中使用。但與此同時，他們發射的是 5.56 毫米步槍彈，甚至更大威力的彈藥。這意味着他們擁有 MP5 的便攜性，卻擁有更加接近步槍的射程和威力。對於現代特種部隊來說，這種組合幾乎無法拒絕。於是，全球特種作戰領域開始出現一場緩慢但不可逆轉的換裝。MP5 逐漸退出很多一線單位的主要裝備位置，它從曾經的默認答案變成了一種更加專門化的工具。但這並不意味着 MP5 失敗了，因為真正優秀的武器並不會因為時代變化就失去價值，它只是從一個時代的萬能答案變成了另一個時代裡的特殊工具。今天，在某些反恐、近距離保護以及特殊任務中， MP5 依然擁有自己的位置，因為它誕生的目的從來不是贏得一場全面戰爭，它的使命就是在最關鍵的幾秒鐘裡幫助執行任務的人完成一次精準可控的行動。半個世紀過去了， MP5 已經不再統治世界，但它留下的影響卻遠遠超過了一把衝鋒槍本身。傳奇從來不是由服役時間決定的，有些武器即使離開了戰爭最前線，依然會留在人們的記憶裡，因為只要那個經典動作還在，全世界的軍迷都會想起那個曾經統治反恐時代的名字 HK MP5， 一把改變了特種作戰歷史的傳奇衝鋒槍。好了，關於 MP5 的故事今天就聊到這裡。您認為 MP5 是最成功的衝鋒槍嗎？我是火力軍，我們下期再見。好的，各位觀眾朋友們，我們頻道一直在聊真實的軍事資訊和武器裝備，後台也經常有朋友問，有沒有值得推薦的入門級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觸到的產品。首先，它的外形還原度做得相當不錯，比例準確，武器上的一些關鍵細節和標識也都有體現，材質也說得過去，拿在手上有不錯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備一定的可動性，對於理解基礎操作原理有一定幫助，讓它不僅是個靜態擺件。
綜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來看，價格確實比較親民。對於想入門模型收藏，或者單純想在桌上貼一個擺件的朋友來說，是一個性價比很高的選擇。商品鏈接已經給你們上了，感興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